奇马台风日前影响台湾，部分地区有强风豪雨，也出现了大自然奇景。有民众拍到了花莲白杨瀑布被强风吹到水花四散，无法正常流下，甚至还逆流PO到脸书社团，也立刻引起了网友讨论。大家都惊呼：大自然的力量真的是太神奇了。 远处的瀑布发出哗啦哗啦的水声，但拉近距离仔细一看，瀑布的水流不是向下流动，而是被强风吹到水花四散。呼啸的风声不断传来，瀑布底下的树木被强风吹得不断摇摆，风势十分强劲。正好。 瀑布逆流的奇景就发生在10号花莲太鲁阁白杨步道，民众拍下这段瀑布被强风吹到无法正常流下的影片，PO到脸书社团，立刻引起网友讨论。有人说神仙要下凡了，有看到一个穿着龙形摄影的人在下面吗？还有人解释山谷的上升气流很强，是正常现象。那因为最近台风过后，整个气流涌进太鲁阁峡谷的时候呢，它流进去比较窄，譬如说九曲洞啊，或者是燕子口。 甚至是白杨瀑布，它都会有上升的气旋产生，因此把整个往下流的瀑布，然后它往上带，形成了这样特别的景致。原来是上回利奇马台风侵袭台湾，带来强风豪雨，因为花莲九曲洞的峡谷较窄，强风吹进来，空间压缩，加上地形向上，产生上升气流，才形成瀑布逆流的奇景。连解说员都说很少见，只能赞叹大自然的力量实在太神奇了。记者陈金燕花莲报道。